阵容。Number 10，王柏芝。Shit， 张忠宪。Number 5， 杨继明。梦想家欢迎你。到下 Number 1， 田磊。好的，非常感谢，在这掌声鼓励好吗？宝岛梦想家的吉祥物独角兽。Oh yeah！ The Unicorn！ 独角兽，哇塞！哇！好有热情哦！我刚刚讲到，我们这一场富邦跟梦想家的对决在12月7号。那 mark 起来，12月7号。那这一天的赢家只会有一个，只会有一个。我们也希望我们两军对决，赢家只有一个，就是球迷。哇塞，好深啊！这个是我觉得我们很重要的核心价值。没错，你要让球迷觉得自己是赢家，那就是最重要的。让两队拼斗，拼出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比赛，是让球迷看到一个非常棒的一个赛事。那其实就是新的团队、新的教练、队友。那其实刚开始磨合上其实并不是那么顺利，对啊，不管是在打法上啊、默契上，那就经过2个杯赛，然后大家一直不断的去调整，不断的去沟通，然后上礼拜的马来西亚，然后就是也看得出我们效果越来越好，然后大家配合上啊、默契上也都越来越棒了。对，那当然还是会有一些不足的地方啊，就是在利用接下来大概将近20天的时间去做一些调整改进。大致上是没有太大问题的，因为大家默契啊或什么都还在，可能就是在一些小细节上会去做一些沟通，然后就是看互相怎么去配合，然后去达到最好的效果。鼓励哦，就是因为毕竟这是一个职业赛事嘛，那它又是竞技运动，那讲白了，它就是一个非常残酷的一个舞台。那如果没有把自己准备好，那相对就是会有很多人去取代你。那我觉得在这方面，其实像我们资深的球员在训练当中，就是也会去一直不断去跟他们交流，然后去沟通。那也希望他们就是把自己的定位、心态，就是保持在一定的位置上。